目前呢，布洛芬和氯乙烯氨基酚两类解热镇痛药的产能产量大幅度提高，目前日产能已经达到了每天2.02亿片，产量达到了1.9亿片，这个数字这与12月初相比翻了这超过了4倍。从12月1日以来，全国累计生产了这两类解热镇痛药达到了24.88亿片，主要的生产大省呢是包括山东、湖北、山西等。其中啊，布洛芬和对乙酰氨基酚的混悬液肝混悬剂、可利、可复液这些儿童退烧药呢，最高的日产量也达到了112万瓶。主要生产大省包括上海、江苏广东等地。另外呢，小儿用的就是儿童用的小儿氨酚黄达敏、小儿氨酚烷胺等这个产品的日产量已达到了1570万袋，有力的保障了这个各方面的用药需求。